开降噪有异响。这一支的异响呢还比较通俗，你大概能够猜到它就是喇叭的问题。还有一种异响啊，就是一旦开降噪就不停的有这种雪发的声音，黑白电视机收不到台的那种雪发声，就是麦克风坏了。有雪发声不但要更换喇叭，还要更换这个黄颜色的麦克风，非常麻烦。麦克风坏了，为什么喇叭也要更换掉？因为原厂后期使用的这个胶啊，都是一种 AB 的防氧胶。那么在这个拆除的过程当中呢，喇叭也肯定会受到损伤。现在呢，你不要看我这里这么干干净净，其实是要花很多的时间。那么本期视频呢，其实我是想提到一种配件 AirPods Pro 2代，是去年就已经发布了。我们今天呢搞到了一个2代的原厂喇叭，我拿来对比一下。但是这两只喇叭呢不能够靠得太近，靠得太近很有可能就搞出关系来。我们大致来看一下，它是有区别的。它这个是黑色的，并且呢振膜上面呢会有这个相应的纹路。Pro 1代的呢就没有那么有艺术性，中间的这个部分呢纸质的材质，这个呢塑料的材质。在显微镜下面观察的话，它的振膜啊都是粘贴到这个金属的棚架上面的。我不知道2代喇叭在改变外观的情况下面，它的内在的品质有没有提升。说的通俗一点，就是还有没有像1代那么容易脱胶。下面呢我就要把这个2代啊安装到1代的壳里面试一试，应该是能够装进去的。但是呢，这里会有一个情况，就是1、2代它的音质啊，我觉得应该是有所不同的。那么如果要把2代的喇叭用在1代的壳里面，单换一支可能会产生一大一小偏音的问题。那么这位机主呢，他坏的就只有一支，所以说我们不能够用2代的。那本期视频我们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